一个女人爱了一个男人一生，而她却全然不知，卑微到泥土里的爱恋，既神圣又可悲可怜。大家好，欢迎来到二零波解忧馆，今天就为大家分享这部茨威格经典名著改编电影《一封陌生女人的来信》。电影故事发生在1900年的维也纳，电影的男主布莱恩是一位前途无量的钢琴家。有天他突然收到了一封陌生女人的来信，写信的人名叫丽莎，很多年前她也住在这个公寓。有天这个公寓搬来了一位钢琴家，这人就是布莱恩。当时丽莎正是花季，喜欢坐在秋千上听布莱恩弹琴。对出身普通的丽莎来说，布莱恩的生活以及他的音乐都是丽莎无法想象的，这不免让她对这位英俊的钢琴家产生了好奇和崇拜。有天她特意帮布莱恩开门，布莱恩惊讶了片刻，随即就露出笑容感谢了一番。这简单的几句交流简直让丽莎心花怒放无法自已。也就从那时开始，丽莎就无可救药地爱上了布莱恩。从此丽莎就经常把裙子烫得平平整整，然后又去学了舞蹈，希望自己变得优雅招人喜欢。为了了解布莱恩的世界，丽莎甚至还去翻阅了很多音乐相关的书籍。虽然她没有钱去听布莱恩的音乐会，但每次布莱恩演出成功时，她都会由衷地感到高兴。但是一个月后，丽莎就渐渐发现布莱恩的家里经常会来一些人，大部分都是女人。有天半夜时，丽莎就偷偷来到隔壁听布莱恩弹琴。后来趁着公寓打扫的机会，丽莎满怀着好奇第一次走进了布莱恩的住所。这里的一切都让她感到新奇，又有种莫名的喜欢。不料就在这天，一直守寡的母亲接受了他人的求婚。母亲决定结婚以后就跟着丈夫搬到别的城市，结果丽莎听后简直就像天塌了一样，坚决不肯走。后来丽莎还是被母亲逼着来到了车站，结果趁母亲和继父正在忙着托运行李时，丽莎突然心血来潮，偷偷地逃离了车站。她决定孤注一掷向布莱恩表白，其他的都无所谓。但是那天晚上布莱恩正好没在，丽莎就坐在楼梯上苦等了他很久很久。结果终于等到时，她却发现布莱恩身边还有个女人。两人亲密的举动让丽莎心如刀绞，彻底陷入了绝望。最后她不得不带着失望跟着母亲去了别的城市。后来丽莎年满18岁后，母亲就开始教她社交礼仪，开始让她接触异性。当时在母亲的安排下，丽莎结识了一个名叫李昂的青年军官。李昂非常喜欢美丽的丽莎，很快就打算向她求婚。可是丽莎却显得非常紧张，她依旧忘不了布莱恩，也不知道该怎么拒绝李昂。于是她就谎称自己早已订婚和一个维也纳的音乐家。李昂听闻丽莎瞒着父母私定终身，着实非常惊讶，最后也只好识趣地离开了丽莎。结果父母知道后简直气得要死。从那以后，丽莎就离开了家，又回到了维也纳找了份服装模特的工作。由于丽莎长得非常美丽，想对她下手的人也很多，但丽莎洁身自好，从不与任何人发生关系。她唯一的事就是每天到那栋公寓等待她的布莱恩。后来果然有天，丽莎终于再次见到了布莱恩，但是布莱恩并未认出丽莎就是当年的那个姑娘。丽莎见状也没有告诉她这点，只当是初次相识。对于布莱恩来说，这不过是他的又一次艳遇而已。他驾轻就熟，毫不拖泥带水，而丽莎也非常享受布莱恩的殷勤和热情，哪怕用一个陌生人的身份，他也乐在其中。而他对布莱恩音乐的熟知让布莱恩也颇为惊讶，他感觉丽莎好像对自己非常了解，就像个旧相识，却不知丽莎曾经好几年几乎每天都在听他演奏。丽莎不是个善于说话的人，但那天晚上她说了很多，她从未和一个人有过这样热情的分享和交流的欲望。布莱恩看出了丽莎对自己的好感，也越发大胆起来。丽莎并不抗拒，甚至有些喜欢，只是带着一些紧张。两人在游乐场待了很久，连乐队的人都已经下班。没有了乐队，布莱恩于是就亲自弹琴助兴。期间他让丽莎答应自己不要从他的世界里消失。丽莎非常肯定地说，她绝不会是首先消失的人。那天晚上，丽莎就跟着布莱恩回了家，一切都那样自然而然。可是第二天时，布莱恩就因为演出要离开这里。好在时间只有2周，他让丽莎到时候去车站接他。丽莎当然答应了此事，只是心里面非常的难受。而结果也果然像她担心的那样，布莱恩并没有回来。他也许有了别的女人，也许早已结婚，总之是把丽莎忘得一干二净。后来丽莎生下了她和布莱恩的孩子，但她不愿打扰布莱恩，拒绝透露孩子的父亲是谁。从那以后，
这个孩子就给了丽莎莫大的快乐，就像布莱恩一样。直到几年之后，丽莎为了生活不得不结了婚。这个人名叫约翰，年纪有点大，但非常富有，也很爱丽莎，对丽莎孩子也非常好。对于现在的生活，丽莎早已知足。直到有天，时隔多年后，丽莎再次见到了布莱恩。当时人们对布莱恩风评很差，说他私生活太过糜烂，本可以在音乐上攀登高峰，却在女人堆里渐渐沉沦。不过对丽莎来说，无论布莱恩变成什么样，他都是丽莎一个挥之不去的梦。只要看到他的眼神，好像多年的隔阂突然消失，依然会让丽莎心软如麻。丽莎赶紧说自己身体不适，就想先行回去。结果布莱恩还是拦住了丽莎，他说他刚才一见到丽莎，就感觉他们一定早就认识，但他一时想不起来，所以就想和丽莎好好谈一谈。他感觉丽莎刚才的眼神已经告诉他，丽莎的心里一直有着自己，但他却不知丽莎是谁。这时丽莎却显得非常紧张，她早已结婚，身不由己。最后她还是什么也没说，急匆匆地和丈夫回了家。不过丈夫约翰还是注意到了布莱恩，他其实早就听丽莎说过布莱恩的事，当初约翰并未在意，但现在他们早已结了婚。作为丈夫，约翰当然不喜欢丽莎再和旧情人纠缠，丽莎也知道自己不该如此，但她心里还是无法平静。约翰最后不得不警告丽莎，他会用一切办法阻止丽莎的冒险行为，但丽莎还是忍不住内心的冲动，又去找了布莱恩。只是她没有想到，自己的一举一动都已被约翰看到。当时布莱恩的演出事业正在低谷期，人也有些消沉，但一见到丽莎，好像往日的活力又重新回到了身上。丽莎询问布莱恩为何荒废自己的钢琴事业，布莱恩说他有次演出结束时，听众的反应并不太好，他就坐在屋里发现自己早已不再年轻，于是他就发现了比钢琴演奏更能让自己沉沦的事，那就是眼前的丽莎，当然也包括那些数不尽的情人。丽莎本想告诉布莱恩自己是谁，又是怎么爱上他的，但是布莱恩一如既往，依然把他当成一个寻欢恋爱的目标，仅此而已。丽莎曾把一切默默交给了布莱恩，但布莱恩却一无所知，现在依旧想不起丽莎是谁。丽莎失望至极，最后只好默默地离开了布莱恩。后来丽莎的儿子因为伤寒而死，丽莎伤心欲绝，自己也染上伤寒，死神随时就来。她这才在临死之前写信将一切告诉了布莱恩。布莱恩看完信后，这才想起了自己当初并未留意的一切，他的心里懊恼不已。也就在这时，丽莎的丈夫如约来找布莱恩决斗。布莱恩本想拒绝此事，因为他觉得并不值得，但看过丽莎的信后，他改变了主意，接受了决斗。当他出发时，一回头好像又看到了那个青涩的姑娘。电影也到此结束。小市民家庭穷酸的生活以及单亲家庭父爱的缺位，让丽莎一开始就对原生家庭有着不满和逃离的冲动，而英俊富有的钢琴家布莱恩几乎完全满足了丽莎对另一种生活的想象和憧憬。他对布莱恩的迷恋远超男女之情，带着神圣的崇拜，这让他甘愿不计得失，奉献一切而不求任何回报。即便知道对方明显配不上这种爱，丽莎也并不后悔，她颇有一种我爱你和你何干的洒脱和决绝。但这种爱情并不正常也不健康，也许它不过是对心理缺陷的一种补救机制，小时候缺什么，长大后就会疯狂的想要抓住什么，而结果却往往适得其反，完全忽略了人生的广度，陷进一条狭窄黑暗的小巷，却以为那是整个人生。好了，本期的故事就到这里，喜欢的记得点赞关注，咱们下期再见。